大牛大修，法拉利大修，敞篷的小牛变速箱故障，冬天了，难道牛马也要冬眠？先驱试车，这个车的症状现在是2档是挂不上去，只能够到2档，它是上不去的。如果说应该是位置传感器的问题，没弄过这款车的会以为它的变速箱坏了，误判了，换个变速箱的话可得要50-60万。我的天哪！根据我的经验，应该是换一个档位传感器的有几千块钱。像这个老款的小牛，就是算新开的 4S 店，他也没有经验来修这款车，实在是外面太少了。还好以前在 4S 店的时候弄的比较多。安排。大牛大修，法拉利大修，敞篷的小牛变速箱故障，冬天了，难道牛马也要冬眠？这个车的档位传感器在这个下面，就在这一坨，位置是非常深。敞篷的老款小牛几率非常难踩，这个位置传感器难踩100倍。覆盖的这些东西全部拿掉，包括它的进气口啊、排气管要全部拿掉，保险杠也全部卸下来，走后边把这个东西掏出来，可能得需要2天的时间。这款变速箱的问题也是它的通病，顿挫感很强，变速箱不坏，排档机构上非常多的毛病。让我开这台车，我是肯定不会去开的。你有什么可豪横？像这类豪车、跑车，只有准确的判断故障，才能节约时间又省钱。杰哥兰博 4S 店这么多年，可不是白干的。